这次的灰色不是深灰，有没有刷白灰？所以呢，完全是走入转换季的刷色。你不要担心热不热，它就是软的啊，它就是软的。你们有看它手袖吗？它的袖子是做这样的。它的袖子是做这种很像那种经典式的那个衬衫扣，好，跟以往的一般扣子是放在前面是不一样的。好，再来呢，它一样是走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白色的排扣，所以呢，利用这种有点灰白色的刷色，超美超率性的。好，再来呢，一样是蛮典雅的，但是很特别，它圆弧上开了一个叉给大家，后面呢一样是可以遮住我们的屁股跟老人的大腿。然后呢，这一次很特别，一样口袋。但是真的一样是反车，但是车黑线我觉得格外的有质感，中间还有一颗扣扣，让大家的视觉我觉得更美丽的感觉哦。因为我们家全部都是软料的，所以呢，为什么每次都可以这么轻松的就绑好，这么轻松的就可以把它来当一个上衣或者是衬衫，短版衬衫来穿搭。这个灰色啊非常好搭，白色、灰色、黑色、奶茶色、绿色，各式各样颜色我觉得都很好搭。然后呢，最经典的也是来灰色加白裤，率性的感觉，或者是提花裤，或者是这个蓝色，就全牛仔的 look 也很好看。